先就是拍一个车经过，然后你坐在车里，一开始就是一拐弯，然后这边红绿灯，这边红绿灯数字。放起来，坐起来，放下，然后你脚不落地 ，OK。这个你就用手放上面好看还是下面好看？放下面吧。我这样吧，对，这样。这样，不是这样以后可以这样，再这样。花招挺贵的。The way you speak, it leaves me without words. And when you're gone, it makes me toss. 好，放一下。好，来，开机了，开机，强子，开机了。